五一假期即将来临，又一部令人热血沸腾的影片即将登上大荧幕。电影《大风沙》正式定档5月1日，其首支预告一经发布，便迅速吸引了广大观众的目光。紧张刺激的剧情和精彩绝伦的角色塑造，让人对这部影片充满了期待。预告：一辆疾驶而过的小货车打破了平静。令人震惊的是，这辆车不仅挡风玻璃被子弹击穿，竟然还是一辆执行紧急救援任务的救护车。民警夏良焦急的呼叫在空旷的空气中回荡，却始终无人应答。而此时，小货车正向着目的地全力驶去，车上伤员亟待抢救，气氛紧张到了极点。原来，这一切的混乱源于悍匪北昌的疯狂计划。他带领着43名穷凶极恶的手下，为夺回一笔神秘款项，不惜切断了小镇狼牙与外界的所有联系。一时间，小镇陷入了黑暗与恐惧之中。沙暴即将来袭，狂风在小镇肆虐，外界支援又无法及时赶到，局势岌岌可危。在这危机四伏的环境下，夏良所在警卫室的门突然被打开，来人是大嫂李红。李红的出现十分突兀，她打开门后又迅速离开。夏然见状也紧随其后走出了警卫室。就在这时，一个人影从夏良身后的大楼坠落，他回头匆匆一瞥，却最终选择了离开。不难想象，此刻的他内心背负着巨大的压力与使命。3名警察，仅一把枪，却要面对44个悍匪和88支枪。他们能否在这场实力悬殊的对抗中，为小镇百姓杀出一条血路？这个悬念紧紧揪住了观众的心。在预告中，有一处独特的细节引发了大家的热议：光脚的悍匪北山。从剧情画面推测，这个光脚细节暗示着北山凶悍无畏的性格特点。光脚不怕穿鞋的，同时也让人不禁猜测他或许是越狱逃犯，否则至少应该穿着鞋子。这一设定无疑为角色增添了更多神秘色彩。演员的精彩演绎也是预告中的一大亮点。白客首次挑战警察角色，饰演民警夏然。面对悍匪步步紧逼，他通过对语气的细腻处理，从急切呼喊到逐渐绝望，生动地展现出基层警察在困境中的坚毅与坚守，让观众真切感受到了警察职业的不易。辛柏青饰演的悍匪北山同样令人印象深刻，他时而仰天大笑，时而突然暴怒，将一个残忍又神经质的悍匪形象刻画得入木三分，让人毛骨悚然。定档海报同样暗藏玄机，海报采用红绿配色，巧妙地融合了2位主角的形象，营造出强烈的犯罪质感。夏然犹如困兽，被禁锢在悍匪北山编织的牢笼中，暗示了警方面临的绝境。北山则如鬼魅般笼罩整个画面，营造出无处不在的威胁感，呼应了影片兽斗的核心设定，让人对这场警匪大战充满了遐想。新片《大风沙》究竟会为我们带来怎样一场惊心动魄的警匪对决？5月1日，让我们一同走进影院揭晓答案。